我们人类住在婆娑世间，住在地球上面，鬼住在什么地方呢？大毗婆娑论说，有德的鬼住山谷里、海水边、半空中、树林里，或者是人们祭祀的灵庙祠堂，并且都盖有富丽的官殿，好比人间有住在尘气闹市的高楼大厦，或者是山明水秀的豪华别墅一样。无德的鬼住在荒郊野外的木家里，或是纠葛漫长的草木堆中，或者是污遗肮脏的尿粪茅厕，荒废无人的古宅废墟，都是穷鬼喜欢紧集的地方。穷鬼所居住的地方都没有设宅房屋，好像人间的乞儿浪子，饱受风霜吹袭，尝尽颠沛流离的痛苦。上期我们介绍了一下鬼在阴间吃什么，这一期我们来了解一下鬼住在哪里，鬼的居所环境如何。庄严论对此也有论述，他记载了佛讲述的一个故事。从前有一位大商人的儿子，名叫一耳。一天，他和同伴一起到很远的大海中去采宝，采到之后便准备返家，但在途中住宿时和同伴走散了。他很着急，于是连忙往前赶路。在赶路时，由于又累又饿，再加上天气酷热难忍，很想寻个阴凉处休息一下，找口水喝，但沿途旷野无边，什么也没看见。走着走着，他终于看见前面有一座城，称作有水。一耳想，这城里肯定有水，于是赶忙进了城，想去讨点水喝。可进城一看才知道，这是座恶鬼城，大街上挤满了饿得头昏眼花的恶鬼们，城里什么也没有，更不用说水了。一耳渴得实在难以忍受，就大声喊了起来，水水水！那些聚在街头的恶鬼们一听有喊水声，呼了一下都奔了过来，围住一耳，向他讨水渴，大喊，哪个大慈大悲的，快施舍我一点水喝吧。这些鬼的身子一个个像烧焦的木头，黑乎乎的，渴得都成干柴棍了。见他们毕恭毕敬的来讨水喝，一耳叹息道，我就是来城里讨水的，你们怎反过来向我讨水呢？双方都是同病相怜，恶鬼们也不吵了，对一耳说，你进的是恶鬼城，这里面住的全是我们这样永远吃喝不着的恶鬼，你怎么跑到这儿来讨水呢？于是对一耳说寄语道，我等处此城百千万岁中，尚不闻水名，况复得水喝？我等前身时，千滩急急渡，不曾失一人，将水及饮食，自悟不与他，一笔令不失，已是众业故，今受是苦恼。鬼在阴间住在哪里？婆沙论说，恶鬼有两个住处，一住正，二可边。住在正处有各种说法。婆沙论说，在阎浮提500由旬之下，就是恶鬼界，被阎罗王所统领，这就是鬼的正居处。另外，善生优婆塞经的说法与此基本相同，也就是500由旬之下有阎罗鬼王城，方圆共75000千由旬，其中阎罗王带着众鬼就住在王国当中。但五首苦经则说，恶鬼住在铁围两山中间，所以对鬼的居处有这样的结言，铁围两山同，不睹日月光，恶鬼居其中，常其宿最美。对住在边处，婆沙论说也分两种情况，就是前面我们说到的有威德的鬼和无威德的鬼。论中又说，四天之下都是鬼住，东西二方住的是有威德鬼和无威德鬼，但在北方只有威德鬼，所以报告胜利的好消息都面向着北方。直到扭力天中也有威德鬼神住，这是被诸天赶到这里的缘故，从此住上诸天，鬼都没有住处。因此新婆沙论也说，四大天众和33天中，只有威德鬼和其他各位天人在上面当守卫侍从等。还有一种说法是，在占卜洲的西面有500个小岛，在两面的小岛上建有500座城，其中250座城中住的是威德鬼，另外250城住的是无威德鬼。鬼长什么样子？传说有位叫尔弥的转轮王，一天他对侍从摩达黎说，我想出去看看，你驾车顺着条路走吧，这样我能见到各种受善恶果报的情形。于是摩达黎按照转轮王的指引，从这些鬼城中过。转轮王见那些有威德鬼，头戴高帽，光彩夺目，身穿天衣，气派非凡，尝尽各种美味佳肴，就像天子一样。
大家骑着象，驾着马车游戏玩耍，好不热闹。而见到的无威德鬼们，则一个个蓬头污面，赤身裸体，形容枯悴，有的手里拿着瓦钵，四处乞讨。见到这两种迥然不同的境遇后，转轮王道：我已深信善恶业果。有人问，鬼长得什么样子？见过他的转轮王说，他们有的像人，有的人形猪脸，总之长着各种奇丑无比的野兽等怪样，就像现在壁画上彩绘的一样。又问，鬼讲什么语言呢？转轮王说，最初变成鬼的，他们都讲比较悦耳动听的圣语，后来他们到一个地方，也就讲那地方的语言，随处而变。也有另一种说法，就是他在哪里命中的，成为鬼后就操当地语言。你觉得鬼说的是哪一种语言呢？关于鬼的生活，有过得很艰苦的，也有过得很快乐的。苦鬼常常感到饥肠辘辘，干渴难忍，经年累月听不到江水米粥的声音，纵然遇到了河水也无法享用，双手捧起清水喝进口里，马上变成熊熊的火焰，纵然喝入咽喉，即被焚烧焦烂，再甘美的食物调拜他，也无法救他的累劫饥渴。如果心诚意要教度他，可以备办简单的素果菜名，以佛门的诵经持咒神力加持去其咽喉火焰，多少还有点实际的功德利益。切记再为亡魂杀生，三生齐备，只有增加他的罪业。地藏经上说，为鬼魂诵经超度的功德，活着的人可以得到6/7，而亡者只能得到1/7。人生在世，应该在身强体健的时候，自己多积一些功德，多行一些善举，免得等到两腿一伸，才要别人为我们超度，就太迟了。以上就是介绍的鬼所居住的地方。你害怕鬼吗？请在留言区告诉我。你还想知道冥界的哪些内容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内容，请点赞、关注、转发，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见。